各大佬霸气爱国发言。任正非，你以为是啥时代？企业再大，也就是一家企业。您能被改变这个社会问题，能做些什么？因为我只是我能看到科学家的真实的研究，那达到的水平，达到这个水平的难度我知道。我认为，要从最基础抓起，都要珍视宗教，然后真真实实是这样子的话，将来这个国家20-30年、30-50年有希望。这个20-30年内，人类一定爆发一场巨大的革命。这个革命的恐怖性，人人都看到了。那特别是美国看得最清楚，他看得最清楚，他才能打你这个出头鸟啊！他没想到我们早就有准备，消灭不了。他没想到啊，他以为架起几门炮就吓唬一个国家的时代，还是那个时代，可能他就误判了，对吧？以为抓起我们家一个人来就摧毁我们意志，这个他也误判了。一个字，绝。董明珠，没有国家，没有我们。我们为什么格力走到今天，能够取得这么多的自主创新的技术啊？所以呢，首先我就从我们这首歌曲开始。那这首歌曲开始的时候，我在想一个道理：我们每一个人都希望自己有成就，但是我们成就的背后是谁来支撑、保护我们？是祖国。所以我们一定要记住，祖国的强大才是我们的梦想。如果今天我们自己有钱，你即使再有财富，但是没有一个伟大的国家来做我们的保护伞，我们走到哪里去都不可能获得别人对你的尊重。马云，中国文化很强大。我跟他讲，美国是基督教文化为中心的，基督教文化里面它一定有个对抗的东西，是一个竞争对抗。而我们中国的这个宗教里面，儒家、道家和佛家，佛家是人与心的关系，人与自己的关系，和谐关系啊；儒家是人与社会的关系，而道家是人与自然的关系。我们这三家任何一家都没有可能成为对立和对抗。但是中华文化既不是道家，也不是儒家，也不是佛家，而是儒释道顿在一起，顿一顿才成为了中国的文化，合在一起才是我们的东西。所以我自己觉得，我们今天要去思考教育的问题的时候，还得从本源上我们找到自己的文化。所以中国，我认为只要我们真正开始注重自己的文化，我相信中华文化会对人类社会有巨大的贡献。太难了。李彦宏，别瞧不起中国。他问了我一个问题，我至今还印象非常深刻。他说 ：“Do you have computers in China？” 不是说你在中国有电脑吗？对，因为那个时候的中国人没有一个人能够买得起电脑。他问的是：你们中国有电脑吗？我会怎么跟他说呢？我说我将来想建一个全球最大的中文搜索引擎，我要让每天有数亿的人都很方便的想找什么就能找到。我要买很多很多的电脑，用来干这件事情。